各位山神河神，因同伴生命危在旦夕，需湖中4孔金鲤鱼熬汤救命。小生刘波温在此愿献上我的诚意与誓言，日后必当以天下百姓安危为己任，急危救困，匡扶社稷，一生无悔。如能听见我的祈祷，请赐予我神鱼。终于找到了，滴水岩应该在西北方向。那个应该就是滴水岩了。嘿嘿，纵使你难于登天，今天我也要征服你。嘿嘿，嘿，好，嘿，嘿嘿，哎，这金鲤鱼在哪儿呢？哎妈，吓死我了！天水。嘿嘿，难道世上真的没有这种鱼吗？还是自己不够虔诚？不，绝不能动摇。玲玲还等着这鲤鱼。渭水怎么到这儿了？难道是古商朝的姜太公？怎么可能？我得去问问。敢问老先生可是姜太公？正是老朽。果然是。这是做梦吗？可是这么真实。小儿，为何到此啊？我也不知道怎么到了此处，只记得在鸡翠湖钓4个鼻孔的金鲤鱼来着。4孔鲤鱼，呵呵呵，此乃王母娘娘瑶池中的金鲤鱼，岂是你一个凡夫俗子能钓着的？请老先生赐教。此鱼乃人之元神幻化而来，每一位想得到金鲤鱼的人，如果不能放下自己的意志，在钓到金鲤鱼的那一刻，其元神就会被吸入瑶池而幻化成金鲤鱼，而其人就如行尸走肉一般，没有了思想。只要能救同伴，我刘伯温愿放下心中一切志向。哦，
可是你不是要发下誓言，匡扶社稷，清平四海吗？怎么就为一个同伴就放弃自己的志向？你的誓言是不是太轻率了呢？非也，就是因为要践行自己的誓言，才义无反顾选择救同伴。此话怎讲啊？一无不扫，何以扫天下？一人不救，何以救苍生？连自己身边的人都帮助不了，再响亮的誓言也只是一句空话。哈哈哈哈哈哈！看，有鱼上钩了！是金鲤鱼，4孔金鲤鱼！哈，我钓到了！哈，我钓到了！我钓到了！哈，我钓。